想必拿到岸上也能卖给废品收购站。这个玻璃瓶子看起来应该是个酒壶，这个有点像涡轮发动机的东西让达哥有些惊讶，自己寻宝这么多年还从来没有见过。有知道的兄弟们记得打在评论区。在前方的轮胎中，达哥再次发现一个钱包，可惜这次依然没有让达哥爆出金币。在把一个破损的鱼竿清理出来后，达哥就发现了一个汽车上的电子元件。眼前的泥土中再次出现一个物品，达哥拿起来后也不知道是什么，看起来应该是某种球杆上的零件。手中这块木头造型看起来就像一把手枪。兴奋的达哥还在水中玩了起来，但接下来达哥就没这么好运了。一连几次在河底只找到了一些鱼饵，就连这个破损的鱼竿也失去了修复价值。连续的失利让达哥有些沮丧。就在达哥准备打道回府的时候，马上就在眼前枯树下找到一个超大包袋。发财心切的达哥在10秒内给他翻了2遍半，可惜依然没有找到任何物品。没有找到值钱物品固然可惜，但连续的鱼饵才真正让人厌烦。很快达哥就一声尖叫传来，眼前竟然出现了一个类似手枪的东西。这条河也终于向达哥展示了自己的实力。但当达哥把